马太福音第一天，每日亲近神，唯喜爱耶和华的律法，昼夜思想，这人变为有福。祝福你，每日亲近神，神赐给智慧、平安和喜乐。这圣经能使你因信基督耶稣有得救的智慧。祝福你，每日亲近神，讨神的喜悦。马太福音一章一到十七节，神救赎的计划。亚伯拉罕的后裔，大卫的子孙，耶稣基督的家谱。亚伯拉罕生以撒，以撒生雅各，雅各生犹大和他的弟兄。犹大从他玛氏生法勒斯和谢拉，法勒斯生希斯伦，希斯伦生亚兰，亚兰生亚米拿达，亚米拿达生拿顺，拿顺生撒门，撒门从喇合氏生波阿斯，波阿斯从路德氏生俄贝德，俄贝德生耶西，耶西生大卫王。大卫从乌利亚的妻子生所罗门，所罗门生罗波安，罗波安生亚比亚，亚比亚生亚撒，亚撒生约沙法，约沙法生约兰，约兰生乌西亚，乌西亚生约坦，约坦生亚哈斯，亚哈斯生西西家，西西家生马拿西，马拿西生亚门，亚门生约西亚。百姓被迁到巴比伦的时候，约西亚生耶哥尼亚和他的弟兄。迁到巴比伦之后，耶哥尼亚生撒拉铁，撒拉铁生所罗巴伯，所罗巴伯生亚比玉，亚比玉生以利亚敬，以利亚敬生亚索，亚索生撒都，撒都生亚经，亚经生以律，以律生以利亚撒，以利亚撒生马旦，马旦生雅各，雅各生约瑟，就是玛利亚的丈夫。那称为基督的耶稣是从玛利亚生的。这样，从亚伯拉罕到大卫共有十四代，从大卫到迁至巴比伦的时候也有十四代，从迁至巴比伦的时候到基督又有十四代。这段经文虽然是只记载了许多人民的耶稣家谱，却是上帝所用心经营的救赎人类计划之具体实现。第十七节提到这段家谱可以分成三个十四代，第一个十四代从亚伯拉罕到大卫。回顾家谱中所记载的人物，如果我们了解旧约历史，就能看见神是如何以他百般的忍耐和智慧，在这些软弱的先祖们身上工作。神让我们看见他造就一个人是多么不容易啊！不但如此，这段家谱中还有四个被世人轻视的女人，与公公行淫的他玛氏、妓女拉合、外邦女子路德，给予大卫犯奸淫的拔示巴，神却拣选他们来成就他的救赎计划。神是何等宽容怜悯人啊！但愿我们为了神的救赎计划，也能像他一样不断给人机会，看见人的优点，重视神在人身上的工作，
好让更多人能和我们一起参与神的伟大救赎计划。第二个十四代，从大卫到犹太人被迁到巴比伦，我们看见一个由盛而衰的惨痛王国历史。但愿我们从历史汲取教训，更警醒地过合神心意的生活，同心建造神国，好让神的名得荣耀。第三个十四代，从迁到巴比伦的时候到耶稣基督，这段历史是以色列人的黑暗时期，百姓散居各地，灵性仍然堕落。故先知马拉基之后，上帝不再启示，他沉默了400年。然而我们知道神的计划并没有改变，神的工作仍然持续进行，直到耶稣基督降生，成为人类的救赎，使坐在黑暗死荫幽谷中的人得见神的光。弟兄姐妹们，让我们学习，不管我们目前的环境如何，我们知道神是不歇息的神，他是一直在帮助我们的以变以谢的神。只要我们等候他，相信他，神必定要兴起他荣耀的作为在我们身上以及教会中。主啊，谢谢你，你是怜悯宽容给人机会的神。主啊，求你让我不断给人机会，不断以信心看待我周围的人，像你一样。导读神的话，加拉太书四章四至五节，及至时候满足，神就差遣他的儿子为女子所生，且生在律法以下，要把律法以下的人赎出来，叫我们得着儿子的名分。阿们。是的，主耶稣，你的话语说，及至时候满足，你的日子满足的时候，就必差遣你的儿子耶稣基督来到我们当中。阿们。哦，主啊，我赞美你。主啊，你说时候满足的时候，主你就亲自差遣你的儿子耶稣基督来到我们当中。阿们。是的，主耶稣，我们求主耶稣给我们充充足足的信心。是。真知道主耶稣，你有你自己的时间表。阿们。因为你说直到时候满足的时候，你就会差遣你的儿子来到我们当中。是的，时候满足的时候，你必差遣你的儿子来到我们当中，为女子所生，且生在律法以下。主，我们赞美你。Amen。 主啊，你说哦，时候满足的时候，你就差遣你的儿子哦，为女子所生，且生在律法以下，要叫人可以被赎出来，让我们得着儿子的名分。阿们。Amen。 是的，主耶稣，我们真知道你将耶稣基督赐给我们的时候，主啊，你的目的就是要将我们从律法，主耶稣律法中救赎出来。阿们。好叫我们能够得着你儿子的名分。是的，主耶稣，我们可以得着你儿子的名分，是因着你耶稣基督，我们可以得着那宝贵儿子的名分。阿们。主，我赞美你，因着耶稣基督，主，我们可以得着儿子的名分。是。主啊，我们就说，我们是你的孩子，我们是你的孩子。阿们。是的，主耶稣，我们因着耶稣为我们的罪而死，洗净了我们的罪，所以我们可以称为你的儿子，使得我们能够从律法下面释放出来。阿们。是的，主耶稣，我们得以从律法之下被释放出来，是因为你儿子的名分。Amen。 主，我们赞美你，谢谢你为我们钉死在十字架上，叫我们因此有了这宝贵尊贵的名分。阿们。主啊，谢谢你给我们这个宝贵尊贵的名分。是。主啊，所以我们是你的儿子。主啊，你就是我们的父，你就是我们的主。Amen。 我们赞美你。是的，主耶稣，我们赞美你。主耶稣，我们真知道，主啊，你对我们都有一个完整的计划。主耶稣，你希望我们所有的人都能够被救赎。求主耶稣，你给我们充满的信心，真知道直到时候满足的时候，你就会实行你的计划在我们身上。我们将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你，这是我们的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。阿们。耶和华，你的话安定在天，直到永远。愿神祝福我们。